才刚碰到他。是的，他很黏。嗨，打的时候一点事儿也没有吗？今天带怀特来体检了，他真的很怕医院，每次过来都超凶的。我超凶，你哭了呀？超凶。小耶鲁还是很淡定的。轮到怀特了，怀特不怕啊！没事，他会回手掏啊。怀特被打包成了一个粽子。不弄你了，出来了。今天的 vlog 就到这里啦，大家也要记得给自家猫猫勤做体检哦。